我能在你这个摊位上吃个自助吗？你自己吃啥？这里有个乐山什么鸡啊，钵钵鸡。看一下啊。哎，老板，这个怎么卖这个1到4块。？1到4块。对。是4块是什么4块是黑色的签子。黑色的签子啊，这个签子是吧？对。上面有个黑色啊。你看我能跟你商量个事吗，老板？你说。就是我能在你这个摊位上吃个自助吗？你自己吃啥？就是我给你多少钱，能在你这摊位上随便吃？啊，那你吃吧。不是，你没听懂我意思？就是我给你多少钱，然后你这里所有东西我都随便吃。懂。多少？你说嘛？我也不清楚吧，因为你听我讲啊，就你自助餐你吃过吗？我吃过呀。你报个价，我呢可能比正常人稍微多吃一点，然后你报个价看看多少钱能在你这摊位上随便吃。这个我做不了主，这个东西是我跟别人合的，不是说是自己的。把姐夫叫过来吧。把姐夫叫过来。哦，这个是老板。哎，你好，老板，你听我说，就是我发多少钱能在你这个摊位上随便吃？花多少钱？就当自助一样吃嘛。哦，这个我不懂。这个我们没办法整，不知道怎么整。啊，你也要问一下是吧？嗯。这打电话跟老板。哦，你是要吃什么的？你是做什么的？我是拍个美食节目。啊。就在你这个钵钵鸡上面吃个自助餐，你看发多少钱行？哇，那就不好说了，你要看你吃什么，因为那个钵钵鸡虽然说看过去单价不高，但是一吃起来随便一拿，价格都不便宜。我也不知道咋报，因为我从来没遇到过这样的事儿。你就正常报嘛，我比正常人能稍微多吃一点，你报嘛。那应该200块应该差不多吧，2到300。那就300吧，好吧？好，可以。那美女啊，我讲好了啊，我随便拿了啊。啊？我就不管了。你就不管了？好 ，OK。这个哪个贵？你告诉我。这边比较贵，4块的比较贵。就这个黑签子贵是吧？对。那我就拿了啊，我给你清掉了。啊？清嘛。OK 啊，这个贵是吧？OK。啊，兄弟们，哎，这盆清掉。清，老板，反正不是你的是吧？不是我的那个肯定是我的啊！清。吃点醋啊！我这个人吃饭也能吃饱啊！老板也是非常讲究，给我支个桌子哦。他这个好像有这个就是4块钱一串，300块要吃。味道刚刚好。啊，10串就40了啊。先把这个清掉啊，把它捋冒烟了，这个是毛肚。哇，这什么？哇，有点辣。唯一的拘束就是辣到我了，老板。啊。重庆口味的，真的有点辣。哇。哇。过去了。哇。金钱肚鸡爪，4块钱一串，并不贵啊。你看，鸡爪、金钱肚，哇，敬你们啊！
哇 OK， 再来装，这个也是贵的吧？啊？你放心，等会我会吃点素菜的啊。你吃啊？哦，吃啊，这个是一样的。不辣的是吧？OK， 藤椒的是吧？那吃这个不辣的，4块，8块，20块，哇，哇，OK， 我又来了啊，我拿了 ，OK， 然后这个呢，这两个都是。这也是的 ，OK， 省得我捋了，哎，弄个筷子。4块钱一转也不贵，要瞎转。再搞点素的啊。荤的已经干了80多串，找老板要个黄瓜。太辣我也不行，但是太麻我也不行了啊。这个素的就是麻的。哇！又找老板要的是苕皮啊，还吃点这个吧。嘴里全是麻椒味。美女，我就是录个节目，然后你方便出镜吗？可以啊，没事。那今天亏吗？亏不亏就这样。亏不亏就这样，100多串啊！行啊，我这付你300啊。可以。咱们也不能让人吃亏啊，多付点吧啊。因为感觉吃的比较多啊。